品味哦。来看一下今天的这一组呢，原装46颗，来再来呢原装40颗，再来呢原装36，来再来呢最大颗的这一个原装32品龟，好不好？来给大家看一下今天32品龟的土耳水蜜桃苹果，哎，等很久了吧，今天土耳终于到货咯， Toki Toki， 今天这组刚到货，香气来讲现在这样闻哦，还没有到很浓哦，你们放个2-3天你们就会闻到，哇，超级香，好不好？来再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最小颗的这一组呢，这个是46品龟，这个是32，有没有看到？转一圈给大家看一下，土耳来了，来今天的苹果呢最新到货，来听听看有没有，有没有，我都不用切，好不好？你们光听声音你们就知道超级厉害，今天这组苹果呢完全是全糖，而且有香气有甜度，甜度超级高，年度热销第一名的土耳终于来了。那今天呢直接上线给大家，双北桃园新竹今天订，今天到，如果是外县市宅配，今天下单，明天出货，礼拜二就会收到了，好不好？如果是外县市的，那双北桃园新竹都是我们专车配送，今天就会收到咯，好不好？好，40颗的，哎呦，哎，很美耶，有没有？超级清脆，来，36品龟的，来听听看，哦，超美的，哇，超级厉害。那我跟大家说，土耳苹果啊，它的颜色啊会有一点点带一个小粉红，有带一点点小粉红，有些没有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个是日照的关系，是正常的，有没有看到？现在土耳 Toki 水蜜桃苹果直接上线，那你们今天收到呢记得先从颜色比较黄的开始先吃，好不好？今天直接上线咯，拜拜。